恭喜广东队捡漏了40分大外援啊。作为世杯的第一核心大外援呢，失望透顶。朱芳雨跟杜峰呢，终于找到了马上布洛克斯的接班人。提到这里之前，欢迎大家给咱们的视频尝一下点赞钮，感谢大家。咱们共同跟大家分析到，那么作为世杯队伍当中非常出色的选手，也就是马上布洛克斯，他目前呢是左脚跟腱断裂，受到了伤病影响，不能够登场了。另外呢，朱芳雨跟杜峰马上就找到了他的接班人，那就是作为世杯第一超级得分手琼斯。琼斯呢，在世杯的赛场当中，场均的得分数据啊，接近了40分了。那么作为40分的大外援呢，在近段时间他就传出了一个不太好的消息，也就是琼斯呢，直到如今本年度虽然说他是拿到了180万美金的年薪了，但是对于琼斯来说他还不满足，他不太满意这一个薪资条例的，他并不满意这一个薪资筹码。毕竟呢，在琼斯看来，他作为40分的大外援，作为世杯的第一得分手，那么他应当拿到超过200万的年薪了。所以说呢，琼斯啊不断对外透露到他想要去转让到其他的球队，而且有一个点，那就是琼斯明确对外表示到了，我想要加入到一支能够争夺世杯总冠军战队的球队，其中呢，广东宏远队就是他非常有意向的一个目标来的。原本呢，广东队方面呢是已经具备了很多人才，外援呢拥有着后卫马上布洛克斯嘛，前锋呢具备了威姆斯，两名外援呢已经足够了，不需要再做任何的引援了。但是直到如今呢，随着马上布鲁克斯啊他的跟腱断裂影响，那么他就不能够回归到赛场打比赛了。杜峰跟朱芳雨呢，这个时候就迎来了一个很好的捡漏机会。简单来说，琼斯他既然不想留在吉林队继续打比赛了，他既然不满意这个薪资筹码，那么他呢接下来就很可能会离开吉林队。而对于杜峰跟朱芳雨来说呢，正好就把机会把目标瞄准到了琼斯的身上。琼斯他想要离队，那么目前呢，广东队刚好缺少一名后卫的大外援。另外呢，琼斯具备了超强的得分能力，以及呢，琼斯他个人呢也有意向加入到广东宏远队，帮助球队争夺冠军呢。这样一来，双方就达成了意向了。琼斯想要加入，广东队有需求想要拿到琼斯。那么这一名40分的大外援呢，一旦广东队成功把他给签约下来，那么接下来呢，对广东队来说肯定是一个重磅喜讯了，而且对整个世杯的赛场来说，很可能会改变争夺冠军的格局。毕竟原本的广东队呢，新赛季当中想要去争夺比赛的冠军机会是比较大的，具备了易建联，但是阿联他的归来呢，还不具备完全带领着球队夺冠的这个巨大的信心了。另外呢，包括了浙江队也正在的崛起，而且呢还拿到了于家豪年轻的主力选手，成为了一队。辽宁队方面呢，全华班的阵容更是很强大，外加上了莫兰德以及呢福格两名核心的大外援。所以说呢，辽宁队、浙江队还有呢拥有着王哲林、富兰克林的上海队，个个都很强势，很能打的。这种情况下，广东队想要实打实，想要具备十足的信心拿到总冠军，那么就必须要考虑把这一名40分的大外援琼斯给签约进来。其中呢，广东队给威姆斯开出来本个赛季的年薪高达了200万美金啊。那么如今来看呢，广东队完全是可以给琼斯也开出200万美金的年薪，而且呢200万美金呢要比现在琼斯的年薪还要高。另外呢，琼斯能够拿到高薪资的同时还能够帮助广东队争夺冠军，那真的是一举两得。所以说呢，这样一来啊，马上布鲁克斯的接班人就有了，他就是琼斯。广东队拿下琼斯，本个赛季呢争夺冠军非常稳的了。那么大家对于广东队接下来这一个捡漏签下琼斯大外援呢，是否合理呢？是不是非常好的一个安排呢？欢迎做出你的点评，也欢迎大家给咱们的视频尝一下点赞关注，感谢大家，咱们下见。